一代版本一代神，一代更比一代强。知州所重，侄二家族众多，而兵力四射家族曾有两位强者，冰西瓜与寒冰菇。其中冰瓜作为开服 T0 级别的主席，具有高额的伤害与控制，成了当之无愧的平民神器。倘若僵尸的阶级高，输则认命，但如果是冰西瓜，我只能说一阶对三阶优势在我。因此早期版本兵器使用率很高，但在失落之城会被遥想克制，在黑暗时代容易被弄成干沙，所以可见冰瓜的不足之处。而在当时，寒冰菇是护补队伍缺点的优选，且完美克制了弄尘。但在新版无尽上线时，一同上线了十阶僵尸，本就有缺陷的队伍，这下更是没了优势。而在其他模式中，雷系的使用率正在不断上升，成为了版本中的高使用率属性。不仅如此，当牛棒击球手上线时，豌豆家族迎来了史诗级加强，高额的伤害与覆盖级的弹幕几乎是让对面露头就被秒。